Hoba. Liang Mou, Xu Yu Ke Po. Kan Ya Taman, Jenang Xiao Hao Wu Jin Zi Zhu. Huang Fu Tian Xia, Xia Ri Yang Guang Zhi Xia, Shui Ye Bian de Gan Tian Le.如此只能平添祸患击垮敌军我军智略胜敌军一筹正用得上此城 你的提案不错，来开诚布公吧。老友来访，甚是欣慰。 虽不情愿，但我等只得照做。好的，请讲。
吾等必须正视现实，只得接受。大人有何打算？大人，为您效劳。大人，悉听尊便。我军势力得以扩张，治良院，先除恶草。如此，足下定能满意。在此基础上合作，真令人愉悦。起武器，天命在此。今可奋力一战，胜利当近在眼前。碾碎这些蝼蚁。这奸贼死到临头了！准备好了，挺住！阁下此番乃是出临战阵，尽管放马过来，并叫你有去无回。毁灭将让我喜不自禁。够了！
友军正在遭受攻击，杀破敌军！攻击敌军！准备开战！骑兵注意！进行厮杀！做好准备！杀光敌军！此人已死，诚可慨叹也。做好准备，不要留情，杀！片甲不留。准备好了，杀呀！做好准备，进攻！保持住，这就对了。我军士兵丢盔弃甲，真懦夫也！屠灭敌军，时机已至，进攻！鼓起勇气，杀光敌军！是的，是的，好！准备就绪，尽情厮杀！我军士兵正在四散而逃，杀呀！屠灭敌军，准备就绪。准备开战，加快速度。在。依我看，你已取得了进步。杀！听命，不要留情，时机已至，冲啊！毛兵准备，动作快点，杀！我军士兵丢盔弃甲，真懦夫也。顽强不屈，不要留情，鼓起勇气，片甲不留。注意，杀！注意，尽情厮杀！加速前进，看剑！冲啊！敌军四散而逃，到底是无胆鼠辈！尽情厮杀！每打赢一场，天下就安定一分。我至此城，必使之日益殷实。大人，听您吩咐。大人到此，蓬荜生。大人有何贵干？我军必胜。
柔如水，以应万变。当断则断。坚如盾牌，势如利刃。如止水，气聚神凝。一往无前。每一步都颇具智慧，该处理一下政务了。为了天下大义，协力出击。正义必胜，我等应设宴庆贺。现在这里归我军所有了。
垮敌军。我军势头已经涌起，此战我军必胜。我们必戮力同心，做好分内之事。无论是什么，都阻挡不了我的野心。你神气涣散，不堪一击，敌军四散而逃，到底是无胆鼠辈。看来他们也就这点本事。是吃力，需要帮手。如也就这点能耐，何不再努力一把？
进了一步。杀光敌军，做好准备。去，鼓起勇气，挺住，动作快点，骑兵在此，准备好了，片甲不留。干得好，片甲不留。敌军仓皇逃窜，一群懦夫。我军智略胜敌军一筹。放了吧，无法为我匡扶天下。智取胜于强攻。平定天下。杀。敌无良谋，须臾可破。我等非蛮夷也，看压他们只能消耗我军，匡扶天下。迅速出击！缜密谋划，方可取胜。平定天下，我等非蛮夷也。
来共商计略吧。又是你这厮，为了恢复秩序，我等不得不服。时局变动，勘乱讨逆。秩序井然，则四海可定。满怀信念，奋力一战。
全力奋战。行进，如此甚善。吾等似水漂泊，需有人指引。等必会为足下倾尽才智，那就如此吧。还是贸易赚钱快，此所谓两志相逢。Thank you.
心境澄澈，天下庶几可定。天下。大事已定。我至此城，必使之日益殷实。团结一心。有必要吗？好吧，但飞石入水，必生涟漪。我还以为你死了。振作起来，一鼓作气。不要分心。全军出击。
怀荣耀。又是你这厮，汉室走向末路，此乃顺应天意。泱泱大国陷入纷争乱世，曾经的诸侯如今各怀鬼胎，旧世已亡，天道轮回，其时已终。天下之事瞬息万变，
Thank you.
留情，不辱使命。吾之妙计，算无一策。欲成大业，必先有立足之地。恢复原样。有话请讲。这很合理。朋友，别来无恙。有什么可以相互帮助的？你我所见略同。
拿起武器，准备应战吧。如此对足下，可谓大有裨益。今日你我达成共识。战争不可避免，如此足下定能满意。在此基础上合作，真令人愉悦。这样如何？你自找的。居安思危，未雨绸缪。击垮敌军。我军来势汹涌，必胜无疑。各位从慷慨大地中汲取力量吧。只愿各位能尽自己所能。死亡将是天下的福音。住口！受死吧！准备好吗？前进！敌兵注意！上！敌兵准备！
出你的心？满口戏言，毫无益处。正在溃逃，做得更好，在吾面前，尔等应有自知之明。哈！敌军士兵正在溃逃。为迅捷，则可避其锋芒，平定天下。